蓬松发型超自然，戴安全帽也不怕。我都骑机车露营嘛，然后呢紧紧张张坐下要给那个梳化师弄的时候，他就说小优来露营为什么不洗头、头顶的部分先稍微喷狐狸喷雾，他才弄大概两三分钟而已吧，已经有这个弧度了。每周三每周四晚上10:15，请锁定姐妹亮起来。以上节目由台盐生技绿米雅冠名赞助播出。